跟一般人过不太一样的生活，其实也我觉得换另外一个方面来讲，其实也是一种福气。视觉失去是一种遗憾的，但是它也让我的生命哦也更不一样。悠扬的琴声，陶醉的模样，他是42岁的赖志杰。指尖轻快地游走在黑白键之间，一首慢板的曲子，道尽人世的悲欢离合，却也同样刻画着赖志杰的一生。很难相信，专注弹奏的神情下，他其实是位视障朋友。24岁那年，因为遗传性的视网膜病变，让赖志杰的视力急速衰退，眼前灿烂缤纷的世界突然变成漫长黑夜。那时候个性会开始慢慢的变得比较封闭一点，因为很难去就是接受自己的眼睛的症状，说它是会慢慢的恶化，所以那时候整个个性上吧，我觉得有很大的转变。赖志杰开始封闭自己长达半年，最后接受朋友建议进入盲人重建院学习按摩，却没想到这一待竟然让他与钢琴调音结下了不解之缘。我觉得最难的是在拆解吧，所以一般人可能他上面会有数字啊，但是我们呢却是要有一个就是有一个秩序感去把它排整就是说整个排列好。对，那时候花了好几天。熙然攘往的早晨，赖志杰牵着导盲犬准备前往客户家调音，靠着一张谨记在心的心理地图，让他可以搭乘捷运来往各地。不过在早年交通工具还不便利的年代，全盲也曾经让他不小心坐了霸王车。因为我们看不到，所以就是在拦车子的时候也不晓得是什么样的车子，他刚好有停下来，那我们就搭上去。他搭上去后来我说我要到什么地方啊，那个目标叫他载我到那个地方啊，然后我就跟他说那这样多少钱，后来那个司机说你要尽量顺路啊，因为他是自用车啊。好，开了。 OK、yes. 那还好啦，上来了。上来了，是 Max 带我上来的。Max 下要喝水吗？要休息一下。拿出专用的器具，赖志杰只靠触觉、听觉与记忆力熟悉钢琴零件，也让他成为国内少数拿到专业证照的视障钢琴调音师。那我一直以为他不是个视障者，所以那时候他一跟我讲说他也看不见的时候，我很压抑。那而且他上面都会帮我们擦油啊保养，对，就是整个钢琴擦得很干净。其实这是额外的嘛，对不对？但是他都包括在内，他就通通帮你弄，就帮你弄好。仔细聆听每个音节的变化，将音色调整到最完美。只不过视障除了造成赖志杰行动上的不便，也曾经让他在客人面前出过糗。比方说收了钱不太会在客人的面前去算说这个钱是多少多少，对，因为人家会想说奇怪，不是1500吗？怎么给了2000呢？他就拿了就走了哈。像比方说他那时候可能就会拿端了一个饮料来，就是说哎请你喝，一放你也不晓得放在哪里。赖志杰努力让自己眼盲心不盲，除了音乐的世界之外，他还是位运动好手，世界各国的路跑活动
常常可以看到他的身影。画面上陪伴赖志杰身边的是台大外文系的高材生叶昭玲，也是赖志杰苦追11年才追到手的妻子。事实上当地好像对志杰做这个调音师这个行业非常有兴趣，所以就采访了志杰的经历，然后就把我们两个放在头版上面。然后那个经验是很好玩，你沿途在跑的时候，你就发现一堆印度人一直在跟你招手，然后一直招手，那你就觉得这里怎么那么有趣，原来跑步还可以这么有趣。欢迎收看乡间小路，我是江伟。